You got a quick snap lock on your cold, cold heart. You got your YSL kicks and the red birthmark. 哈喽大家好，我是万小白。然后小白今天这期视频的主题还是说给大家总结一下现在进场进攻上面比较紊乱的一个思绪啊，做一个大的一个整理和总结啊，是这样一个主题。另外由于内容可能相对来说比较多，总共是分成了两个部分啊。第一部分的话是侃大山，我把它是做成了侃大山系列啊，主要是跟大家讲小白在进攻上面常用的几种思路啊。然后第二部分的话是用这些思路去破队啊，比如说我们一个队伍，我们用我讲的这不同的这些思路，可以用不同的组队方法去攻破掉这个队伍啊，这个就是下部视频啊，分为了两部。然后下部视频的话，我到时候会命名为一队多破啊，这样的一个东西。好，那这个视频正式开始之前呢，也是说喜欢我的朋友的话，可以在优酷上面搜索我叫万小白，或者是小白出品找到我，并且订阅我。第二个交流群号是48848658744884865874啊，这个的话我现在已经不用手打了啊，因为我前面是有了一个非常感觉上非常屌非常 nice 的一个片头哈，这边的话也是再次感谢一下小同仁啊为我提供的这个片头。好的，话不多说，进入到我们的今天一个主题啊。很多朋友还是说这个进场进攻哈，之前小白你确实有讲过几种方法，但是总感觉好像很深奥，而且理解起来还是有一些吃力，并且运用到实战当中的话还是有一些不尽如人意的地方啊。今天小白是将之前讲的那几种方法给大家做一个归类总结啊，这期侃大山。那这个归类总结之后，今天是侃大山嘛，就不放视频了。然后在下一期啊，也就是明天的视频当中的话，就是会挑选两个队伍啊来做这个具体的一个实战的一个讲解哈。那这个也是希望能够对大家有所帮助啊。之前有的朋友说啊，你这个小白你说这么多期视频，我觉得你那个什么小黑女舞队感觉不错，讲得好详细，又或者说哪个队伍破哪个队伍讲得不错。但其实小白要说，如果你问我自己认为我哪几期视频最有价值的话，我觉得应该是我讲进攻思路的那几期。现在小白的进攻思路主要有哪些？主要有四种啊，主要有四种。第一个是73期所讲的核心输出突破法，找准对面的一个输出点来进行一个克制和侦破。第二个是我们的65期血量的控制，对这个血量的把握好了之后，我们才能更好的去选择一个阵容。第三个是我们这个62期的能量的控制，有血量的控制必然有能量的控制，对不对？控制对面的能量啊，让对面开不出大招来啊，这个是我们，这样的话你取得最后的胜利也是板上钉钉的一件事。然后第四个就是56期以敌制敌法啊，根据对面的阵容来设定我们的进攻阵容，但是我们稍作改变就可以获得最后的胜利啊。这四期视频是我觉得最有用的。那今天我们的主题也是把这四期啊，这四种思路再给大家做一个总结，同时结合实战视频和大家一起来看一下。好，那这四种方法，第一个的话我想讲的就是这个核心输出法，对不对？核心输出突破法的话，这个来讲的话是很关键的一个东西哈。就比如说我们看着一个队伍我们不会破的时候，其实我们把它的这个这边又被打了待会儿我们可以一起来看一下啊。今天我放了一套感觉上好像很屌的队伍上去，感觉防守还不错，其实我觉得这套阵容应该很多毛病，应该很容易破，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大家都攻不下来。待会儿我们结束之后来看一下这个进攻的这个东西哈。我们首先要破一个队伍的话，用核心输出法应该怎样去破？以第一队为例啊，以第一队为例，我们第一名这个队伍，第一名这个队伍的话是一个小娜加军团加虚空加幸运龙加小黑这么一个阵容。核心输出突破法的话，当时小白有讲分三步啊，分成三步啊，第一步找输出，第二步变输出，第三步看其他啊。第一步找输出啊，顾名思义就找这个队伍里面有输出有辅助，对不对？哪个是输出，哪个是辅助？我们
核心最需要考虑的输出又是哪一个。那比如说像这样一套队伍当中的话，它的核心输出就是司空和仙羽龙，而这两个英雄我们第二步是不是就变输出啊？变输出的话，我们发现这两个英雄的话，它都是一个 AOE 伤害，都是一个 AOE 伤害，并且带有内切的一个性质。第三步看其他，看其他的话就看小娜加军团小黑，发现他们这个队伍里面，它整体来讲的话是魔抗比较低的啊，是不是就看出这个来？啊，这个就是核心输出法啊，核心输出突破法的三个步骤啊。第三步这个看其他的话还可以看，比如说是敌法多前排队伍，他是多前排，我们是不是看其他，看到他是个多前排，可以上骷髅王或者是拍拍熊这样打多前排比较厉害的，又或者是看其他，看到他有奶，有这个双皮奶，有全能，有死灵法师，我们是不是可以上一个冰魂啊？看其他主要是看这些啊。那核心输出突破法来讲的话，比如说这个队伍里面我们能想到的这个核心输出是仙羽龙和这个虚空，那么看到仙羽龙，而且这个队伍的话大家可以看到它是一个小黑女武队，小娜迦和军团做替，它最大的问题在哪里啊？有两个问题，第一个是魔抗低嘛，刚才已经讲了，第二个的话因为小娜迦军团的站位的原因，以至于它的后面不可能带什么续航英雄，全能死灵法师都在他们前面，所以说这个队伍的还有一个弱点就是没有续航。一个没有续航的仙羽龙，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用物理队去破，对不对？用法师队的话比较被仙羽龙克制嘛，那就用物理类射队直接干掉这个仙羽龙就可以了。这就是核心输出突破法啊。这边的话不给大家看视频，大家不要着急，明天的视频当中哈是会给大家看实战视频，就这一个队伍我们用四种不同的思路来破，用四种队伍去破啊，明天的视频。好，那第二种是不是以敌制敌法？以敌制敌法，以敌制敌法，小白之前有讲过，这个很简单，就是根据对面的这个阵容，我们改变和替换掉其中一到两个关键英雄，就能取得最后的胜利。比如说，还是以这个第一名的队伍为例，我们看这个队伍。他这个队伍来讲的话，我们需要替换掉哪些英雄？首先我们是不是要找弱点？我们发现这个队伍防 PA 的能力是不是并不强，并没有一个能够克制 PA 的英雄啊，有一个军团，但是 PA 先去切小黑的话，军团是挑不到 PA 的。那我们在这样一套队伍当中，其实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是，只需要把这个仙羽龙换成 PA， 其他的一个不变也能赢下这场队伍啊。以敌制敌之前也讲过很多了，我们还可以比如说那个幽鬼的那些队伍哈，比如说对面带了幽鬼，我们是不是也可以带幽鬼啊？以敌制敌嘛，只不过他们如果没有带恶魔巫师，我们就带个恶魔巫师啊，带个恶魔巫师可以克制对面的幽鬼，抽对面幽鬼的能量，或者是对面幽鬼带的是全能死灵法师，我们就少带一个奶，然后带一个冰魂啊，就通过替换掉其中一个两个这种关键英雄，就能达到最后你想要获得胜利的这种目的啊。这个是以敌制敌法，是在我的56期视频。第三种方法是能量控制法啊，能量控制法的话也很简单，就是说我们把对面的能量给控制了，通过一些可以消能的英雄。这边的话有哪些呢？消能的英雄是不是跟大家都讲过啊？从高到低，我们是从高到低来看一下，最厉害的应该是电魂哈，应该是电魂。这个英雄我准备找时间专门做其他的视频，因为这个英雄的话，首先他这个技能是非常厉害的，就这个电力磁场流失的能量非常多，但是你在用它的时候一定要对对面的这个输出判定非常准。为什么要这么说？第一，如果对面的带电魂，它有一个缺点是什么？电魂站位比较靠后，带了电魂和这个小娜迦军团是一样的效果，它后面是不能带续航型英雄的。所以如果对面的物理 AOE 很足啊，物理 AOE 很足，打到半天你这中后排都死了的情况下，你这电魂还没挂，那你上电魂的意义在哪？比如说对面是一个物理切后队伍，你上个电魂的意义就不在了。所以对面是要有一定的单点能力，能够保证你电魂死的时候对面没有开大。如果对面都是些 AOE 没什么单点能力，你这电魂半天死不了，对面能量满了直接开大了，你这电魂再死就没有意义了，对不对？但是单点能不能太强？我们知道电魂这个英雄其实他并不肉，大家可以看到他血量只有3万多，并且双抗还不高。如果对面的物理 AOE 很强，比如说又是小黑，又是这个 PA， 还有什么狼人这种的啊，就那个比如说像十秒速攻队，你上来几秒钟电魂就挂了，这个时候对面可能只有100-200的能量，你带电魂的意义是不是就没有了？是不是就没有了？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又应该怎么办？为了让电魂的这个
能量流失发挥最大的效果，我们甚至可以上一些 AOE 英雄去送能量，让对面的能量涨快一点，然后我们电会死。所以这当中有一个很就对对面的这个输出的判定就很重要，所以小白之后可能会专门做这个来讲，就扯得稍微都有点远了哈。然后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幽鬼，这两个英雄的话是范围最大的，同时减能也是比较高的，大家可以看到他这个幽鬼是打三下，三下加起来的话也不少了，也是三百好几了，接近四百啊，接近四百。然后从高到低还有些什么，还有就是我们的卡尔这个英雄啊，他的这个电磁爆啊减两百多能量，而且范围也还不错，也是这个可以有效的去克制的一个克制对面的这个电磁爆啊，减295点能量也不低。然后再往下还有敌法一姐，这两个我就不多提了。然后这边讲一下这个恶魔巫师这个英雄，恶魔巫师他是这个超能里面比较特殊的啊，别人都是消耗掉别人能量，但恶魔巫师是抽能为己用啊，是把别人的能量给转化成自己的能量啊，并且把对面变鸭子，吸收能量是297点也不低，这个是一个单体的，所以他针对现在的这个幽鬼啊，恶魔巫师是非常好用的一个英雄。并且除了幽鬼之外，恶魔巫师还可以针对很多功能体。什么叫功能体呢？就是说他比较依赖大招的一些体，比如说像什么钢背猪啊，钢背猪是不是不开这个大招他就是个废物啊，开了大招他才是钢背嘛，对不对？但是如果你上个恶魔巫师把对面的能量给控死，一会儿又变黑鸭子了，一会儿一个大招直接带走了，对面钢背就会很吃力。还有像大树啊，就这些英雄的话你上恶魔巫师都非常好使。所以通过我刚才这些英雄的一个讲述，就是想跟大家讲，现在这个竞技场里面，在幽鬼非常泛滥的一个情况下，你对对方能量的一个控制就非常的重要。那我们又回到刚才这个一队，比如说这个一队，我们是不是看到这个队伍之后，我们分析一下他的输出，是不是仙羽龙和这个虚空是这个队伍里面的核心输出啊？刚核心输出突破法也讲了，那这两个核心输出也都是非常依赖大招的一个英雄，所以如果我们带上电魂这样的英雄去克制对面的能量，让对面开大比我们开大晚的话，那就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啊。所以这一套队伍的话，你用电魂队伍去破也是可以破的。这是讲到的第三种啊，是在能量控制啊，在我的62期视频也有讲。第四个啊，就是血量的控制，这个也很重要，因为大家都知道现在物理队很横行嘛，对不对？而物理队横行的话 AOE 伤害又是比较足的，你带上一定的续航可以保证你这些英雄站得更久，输出更久，对不对？大家都知道在这个竞技场的对战当中，三个满血的英雄不见得能够打过五个残血的英雄啊，为什么呢？因为五个残血英雄，五个英雄都在输出，五个英雄都在放技能，都在开大招，所以三个满血不一定打过五个残血。这样这个意思是什么？续航就很重要啊，续航就很重要。我们奶着奶着，然后我们血量都比较平均的掉，而不是那种一个死了一个死了，这种一个接一个死，对不对？所以我们续航英雄这边也跟大家分析过，主要的续航英雄其实就三个哈，就只有三个，全能死灵法师和这个死骑，而根据不同的队伍我们需要上不同的阵容。好，这三个英雄他们分别的特点是什么？全能是抗物理性最好的啊，因为它自身有一个那个全体物免，还有一个这个急救绷带可以提升288点护甲，所以它是抗物理性最好的，面对物理英雄的时候带全能是没有错的。而死灵法师的优点在于面对法师队的时候它是很强势的，同时它还有一个优点就是说它的奶量是范围奶啊，是群奶，所以面对一些 AOE 的时候它的效果要好一些。全能的话可能说是去面对一些单点队的时候它更给力一点啊。然后第三个就是死骑，而死骑是介于这个全能和死灵法师之间的。比如说举一个很简单的例子，有的时候你发现对面一个队伍它的物理 AOE 很足，你带死灵法师，由于死灵法师物理护甲比较低，很容易上来就被秒掉了。但是你如果只带一个全能，你又发现有点奶不住，对面 AOE 很足啊，你发现只带一个全能，你又奶不住后面的中后排，这个时候怎么办？你就可以带死骑。死骑是介于全能和死灵法师之间，首先它有一个霜冻光环，冰霜结界啊，受到的魔法伤害可以降低 9.5%， 啊，所以它有一定的这个
面对法师就有一定的抵抗能力，其次他的物理护甲相对于史灵法师来说那就高很多了，对不对啊？他物理护甲虽然不是很高，但是好歹也有700点，所以相对死灵法师来说他面对物理队的时候又要更好使一些。所以有的时候你遇到了小白上述那种如果带全能死灵法师，死灵法师死得很快，光带一个全能又觉得有点奶不住的时候，你就带双骑组合啊，全能加死骑，这样一个组合就是不错的啊，就是不错的。那么我们在这个实战当中的话就需要去分析对面的一个 AOE， 对不对？小白之前也跟大家总结过哈，一个全能的话一般能够奶个一个半 AOE，所谓的一个半 AOE 就是比如说对面带了一个全能然后再带了一个虚空这样的啊，你是可以奶得住的。但如果对面有两个级以上的 AOE， 比如说又有这个敌法然后又有月骑还加点什么还加点什么狼人啊或者圣堂啊或者虚空啊这样的，一个全能是奶不住的，你就需要上两个 AOE 两个续航了。所以我们这个上续航是很有讲究的。举个很简单的例子，对面只有一个敌法师，你又上全能又上这个死灵法师，其实又上这个死骑，其实只一个全能是不是就奶得回来了？但是你上了三个续航英雄，虽然说三个续航英雄你的血量是得到了极大的保证，但是大家都知道续航英雄有一个通病是什么呀？没有什么输出嘛，对不对？你上了三个续航英雄，你另外两个英雄输出再高你也高不到哪儿去，是不是很有可能就是最后拖到时间到啊之类的这种悲剧就发生了，是吧？所以我们上这个续航英雄的时候，第一啊，你要保证我们能够奶得住，我们这边的血量能够奶得回来。第二，你又不能上太多啊，这样的话你输出的位置就不够了，所以很有讲究的。这个的话，大家可以参考我的第65期视频血量的控制啊。那今天的话，就主要是把这四个方法又再给大家重新总结和讲述了一下哈。那这个实战的视频呢是在下一期啊，一对多解解放思想啊。那好，那今天的这期砍大山的话到这里差不多也是要结束了啊。视频最后小白想说啊，小白不是什么大神哈，只是一个屌丝，如果小白在视频当中有说的不对或者不好的地方也是欢迎大家提出来，我们一起交流探讨。再次感谢大家的一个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这边再补一节哈，刚才说了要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对战视频，结果给忘了啊。我们把这个对战视频再跟大家一起看一下，啊，这个完事儿了我才想起来，现在这记性也是越来越差劲的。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啊，这边是一个比较逗逼的一个防守阵容，对面选择的是一个好纯好纯的内射队啊，纯的不能再纯了啊，全是内射英雄。啊，大概也是想着赶紧把我这个拉比克给秒掉哈。首先他秒我这个恶魔巫师，他是打到穆德，但是我这个哎，我这怎么赢的呀？我怎么看都不觉得自己会赢的样子，但实际上还是赢。那我估计是这个狼人和夜魔这几个英雄发挥的相不错。大家可以看到对面是没有英雄阵亡就直接带走我的这个拉比克和恶魔巫师哈。啊，这边狼人跳过去啊。好，我们这边夜魔开大啊，夜魔到了晚上的时候，夜魔这个输出还是很有地啊。看一下他是打了谁啊，打了这个飞机结果没有出暴击啊，这个时候莫名其妙的对面就只剩下两个英雄了，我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啊。好，这边又带走了对面的这个狼人啊，对面狼人带走了我的狼人哈。好，最后是夜魔和这个狼人单挑，夜魔赢了吗？这么屌。好，大家可以看到夜魔这小连串还是很给力的哈，一连串小的还是很给力。诶，又满了一个大招，可是到白天了他放不出来，那我估计是磨到时间到了。夜魔这个英雄在白天的时候护甲超高的，哎呦，难道是要打赢吗？哇塞，好纠结。哎呀，啪，哎呦我去，这夜魔屌屌的。我们看一下数据统计，哎呦，夜魔立功了呀，夜魔。这个我最近也是做了期那个夜魔的视频啊，这个夜魔我感觉可能还是说跟魂侠搭配在一起发挥会比较好一点，不知道怎么用它。嗯，好，那也是这个给大家看了啊，也是履行我开始的诺言。嗯，大家再见。